回不去了，我跟你早就已经走上两条不同的人生道路。兄弟，我给你磕个头，好吧？兄弟，爸爸，爸爸，你看不起我是吧？为什么当年我们就不能一起跑下去？从第一天起，我选择当运动员就是一个错误的决定。不是总问我终点之后是什么吗？各就位，预备。